蜻蜓和飞机。哥伦布发现美洲大陆后，声名大噪。当他回到祖国时，受到同胞热烈的欢迎，大家为他举行一场盛大的庆功宴。宴会中，众人纷纷举杯向哥伦布敬酒，赞美他的勇敢和成就。唯独一个男士故意嘲讽地说：“这有什么了不起？只要往大西洋的西方一直前进，自然能到达美洲。不管换谁去，都可以发现新大陆的。除了这件事外，你还有什么其他伟大的本事吗？”哥伦布瞟了那个男士一眼，并不正面回答问题。他从桌上拿起一颗生蛋，问那个男士：“你有办法让这蛋立起来吗？”在大家的注目下，那个男士接过蛋，一试再试，始终无法把蛋立起来。他急得满头大汗，最后恼羞成怒地说：“根本没有人能把蛋立起来。”哥伦布面露意味深长的微笑，拿起蛋，潇洒地往桌面轻敲，再将底部裂了的蛋往桌上一放，蛋立起来了。那个男士一看，又不服气地说：“这样的话，谁都能把蛋立起来。”这时，哥伦布不客气地斥责：“你刚才不是说没有人能把蛋立起来吗？我看你只会起哄，见别人做到了就说容易，不肯赞美别人，而自己呢，其实一点办法也没有。”停了一会，哥伦布又说：“我听说有一种人，嘴上说的像一架大飞机，做起事来却像一只小蜻蜓。我刚好相反，嘴上说的像一只小蜻蜓，做起事来却像一架大飞机。”哥伦布这番义正言辞的话，说的那位男士哑口无言，脸涨得通红，匆匆离开现场。